而在台东的活水湖30号清晨发生了溺水意外，一名大概70岁男子清晨7点多呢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沉入水中了。警消获报到场，把身着着短泳裤的男子拉起，疑似因为溺水时间过久，救护人员评估确认死亡多时，没有送医，确切的死因还有待检警相验调查。救难人员到活水湖里将溺水的男子抢救上岸。不过因为被发现时已溺水多时，男子早已没了呼吸心跳。船停在哪了？快点快点快点，哎，钟雄，你们还不要帮忙啊？他们俩够吗？够了够了。熊，那个要拿掉啊。熊，事情发生在30号清晨，民众发现活水湖里有一名男性身着短泳裤，并已沉入水中。警消获报赶往救援，但疑似因为溺水时间过久，憾事就此发生。快点快点，会拉绳子，绕一下他腰。会昌会昌，特搜动事呼救。从腰下面啊。会昌会打，会昌会打。抓住下来。啊，那个已经发现患者，已经发现患者，目前由那个。搜索人员把他拖上岸，拖上岸是我收到。快点，收到。来，那个救护队接手，救护队的人。由于男子被救起时已明显死亡多时，究竟是游泳时水温太低，还是体力不支溺水？将由检警相验调查。记者潘君伟台东市报道。